这是金以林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德国雅珍，2006年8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，卷一，第17首诗《西施咏》，作者王维。艳色天下重，西施凝酒微。朝为月兮女，暮作吴宫妃。见日起书重，归来方悟稀。邀人复脂粉，不自着罗衣。君宠亦娇态，君怜无是非。当时晚纱伴，莫得同车归。持谢邻家子，笑贫安可惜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